医药卡起价已经说了3集，相信大家更熟悉当中的来龙去脉。这一集我们将谈关于 ILP 医药卡起价后的方案。如果你看完了还不知道选哪个，没关系，可以慢慢琢磨，至少你已经有头绪了。医药保险有分单医药卡和 ILP 医药卡，这2张卡起价后的保费大有不同。单医药卡起价就是保费起价，保费就是整张单医药卡的费用。ILP 卡起价是医药卡费用起价，而不是保费起价。ILP 是一份配套保单 ，ILP 的保费里不只有医药卡的费用，还有其他保障的费用和投资现金，因此医药卡起价并不直接反映在保费上。单卡起50%，保费起50%；ILP 卡起50%，是医药卡费用起50%，而不是保费。我们看看这张单卡 GMC2 的保费，明年2025年将会提高50%，也就是旧保费再加50%就对了。21岁女性的保费增加了562块，而61岁女性的保费却增加了2661，年纪越大，增加的保费越多。另外一种是 ILP 卡 SMX 系列，这是医药卡费用，这是3个不同年龄的女性保费。现在医药卡费用起35%至40%，不代表保费也要起40%。比如我们看一下这位23岁的女保客，医药卡费用起了35%，她每个月的保费是232块半，每年2790，公司建议每个月增加40块，变成了3270。她的保费只是起了17%，那是因为它里面有蛮多的现金14千，而且她年纪轻，费用低。接着41岁的女保客，她的医药卡费用起了40%，公司建议她每年增加890块，变成每年4010块。她的保费调高了29%，她的现金有25千，比23岁的还要多一点。但是因为她年纪较大，费用较高，所以保费调得高一点。最后61岁的女保客，医药卡费用起了40%，公司建议每个月增加210块，每年变成5520，她的保费起了84%。那是因为她的保单现金太少了，只有2500块，而且她年纪大，费用很高，所以只能用更高的保费来维持。我们来理清一下 ，ILP 的医药卡费用起了40%，保费的调整却可以从29%到84%。调整的原因除了和医药卡起价有关，也和保客的年龄、保单里面其他的保障和保单现金有关，你们认同吗？同样的保障，同样的病房 ，ILP 医药卡的费用其实比单医药卡的费用还要低，所以代理员一般都会建议保客选择 ILP 医药卡。好的，现在我们看看最近的新闻，这2则新闻写的40%至70%，指的是医药卡费用还是保费呢？因为并没有明确说明是否 ILP 保单，所以很容易引起误解。这张图的总结是 ，ILP 医药卡起价未必直接显示在保费上，但是保险公司一般都会建议保费调整。那到底 ILP 医药卡起价后，除了断保，还有多少种方案呢？我有至少6种方案，很期待吧？看完了记得转发，也很欢迎你们和我分享其他不同的方案。其实早在2019年，国家银行已经下令，每间人寿保险公司都要给有 ILP 保单的客户发出 Annual Sustainability Notice 来通知他们保单还可以维持多久，而不是突然间断保。大家可以在自己保单的网站或者 App 里找到这些电子信件。接下来我们会一起了解信件的内容，帮助客户解决问题。这是一名女性保客，她拥有 SMX 系列医药卡。这个系列就是我在第1集提过的 SMX 系列。这个系列在2020年6月1号第一次起价。2021年保客57岁，公司的信函里说保单现金有2451块，每个月的保费250块，能维持这份保单到66岁。接着，在2023年7月1号第2次起价，公司的信函里说保单现金有2417块，每个月的保费250块，只能维持保单到62岁。这封信也有建议新的保费来维持保单，我们来参考一下。2021年建议每个月增加390块，2024年第2次建议每个月增加700块，客户都觉得太吃力了，还不起，
所以我必须为他量身定做一些适合他的方案。为了可以对症下药，我必须从他的费用开始着手。这是一开始时的医药卡费用表，客户给这每个月250块，每年3000块，比医药卡的费用高，看起来能维持到70岁。2020年医药卡起价，这是新的费用表，保客还是给这每年3000块，保单可以维持到66岁。2023年第二次起价，这是新的费用表，保客一样给这每年3000块，保单却只能维持到62岁。为什么这么快呢？因为保客在保单里还有其他的保障，那就是36千的人寿保障、36千的严重疾病保障 Smart Extender 和免缴利益。Smart Extender 是在医药卡里另外加每年900千的保障，这是其他保障的总费用。这些费用表是可以向保险公司拿，或者请教代理员如何算出来，它并不是秘密来的，它也有写在保单里，只是很少人去看。明年2025年保客61岁，所有的保障费用已经接近5000块。如果保客还是只还着保费3000块，再加上他的保单现金2300，其实只能够应付1年。来到了62岁，他的保费3000块是没有办法解决所有的保障费用，所以他的保单会在62岁断保。大家理解了对吗？在这2次的起价里，保客都没有增加保费，还是保持250块每个月。虽然保单可以继续，但是保单的寿命却越来越短。现在他有什么选择呢？第一，如果他想维持医药卡到70岁，我要把10年的保障费用全部算出来，再减掉目前的保单现金2300，再除以10年，每年的保费是5895，每个月的保费是491块。前面的5年给多一点，是为了应付后面的5年。如果这个保费太高，他可以考虑短一点，维持到65岁。我要把5年的费用算出来，减掉目前的保单现金，再除以5年，每一年的保费是4578，每个月的保费是381。第三，保客也可以通过增加保单现金来维持保单。保客如果想保持每年3000块的保费，他应该要进多少的现金呢？我要把10年的保障费用减掉10年的保费，再减掉目前的保单现金，那是28953，大约29千。他需要进大约29千的现金来维持保单，一直到70岁。如果他没那么多钱，他可以维持到65岁。我要把5年的保障费用减掉5年的保费，再减掉保单现金，那会是789亿，大约8000块。他需要进一笔大约8000块来维持到65岁。刚才的那4种方法都是为了维持保障，而且所有的简单算法都没有把投资因素放在考量里，希望大家明白。接下来是保单降级法 downgrade。 降级法的第一种是医药卡病房降级。医药卡有很多种病房，我们可以从400块的病房降级到300块病房，也可以从200块的病房降级到150块的病房。我的客户的病房是150块，所以已经是最低了，他并没有这个选项。医药卡病房降级代表着医药卡的费用也会减少，但是同时保障也会减低。第二种降级却有一部分自付的医药卡，有 co-insurance 或者是 deductible 2种。co-insurance 指的是保客要承担医药费的10%或者是20%。deductible 是一个固定的数额， deductible 1000代表客户要支付1000块，剩余的由保险公司付完。我们参考一下这间保险公司的医药卡， deductible 5000块会比 deductible 500块的医药卡费用便宜680块。可是并不是每间公司都有这种选项，大家可以问一下自己的保险代理员。第三种降级是把医药卡以外的保障都取消，剩下医药卡和基本的人寿保障。我要把10年的费用减掉目前的保单现金，再除以10年，每年的保费是4078，每个月的保费是339，可以维持到70岁。但是这个决定真的要考虑清楚才做。如果年纪大了，正在吃着长期的药，又或者治疗中，那么最好不要轻易放弃任何的保障，毕竟生病了是很难再买到保险的。第4种降级就是放弃医药卡，但是保留其他的保障，比如严重疾病保障。我要把10年的费用算出来，减掉目前的保单现金，再除以10年，平均每年的保费是1133，每个月的保费是94块。
这样子的保费会更加容易负担。因为如果没有去私人医院，还可以去政府医院。如果有了严重疾病保障，就算患上了癌症、中风或者心脏病，还可以有一笔钱赔出来，让病人好好养病，度过财务的难关。4种降级法都说完了，接下来是比较被动的方式，那就是延迟决定，到时候再看吧。代价是以后要增加的保费会更多，因为医药卡的费用会越来越高。最后一步就是逼不得已的放弃整份保单。我的保客还可以拿回保单现金2300，但是有一些保客是因为保单现金用完了而被迫断保，所以没有任何钱可以拿回，非常可惜。好的，8招管理医药卡起价，我们再回顾一次。这是针对我客户的个案，大家明白基本逻辑就容易参考了。如果要维持到70岁，那就每个月的保费490块；如果要维持到65岁，每个月的保费是380块。如果选择一次性增加保单现金，要维持到70岁的话，那就是要增加29千；如果要维持到65岁的话，保单现金要增加8000。保障降级可以有医药卡病房降级，选择部分理赔支付，放弃其他保障，或者放弃医药卡但保留其他保障。如果毫无方向，可以先延后决定，毕竟医药卡起价不是只有一次的事情。真的无法维持时，才选择放弃保单。断保前不妨先和代理人沟通商量，别后悔莫及。最后，希望这4集医药卡起价的内容能帮到大家了解及管理医药卡。非常建议大家收藏并转发。如果有什么问题，也欢迎大家留言，一起交流交流。期待下一个精彩的题目与你相见，拜拜。